没钱人吃火腿。别干了，别干了，搞了根火腿，晚饭又着落了。你个火腿哪够吃嘛？这么大！这个得劲吧？有钱人吃火腿。老爷，您的电话。好，福布斯排行又上升了1名，把我珍藏了20年的利比亚火腿做了。你什么时候换的 iPhone 13？是不是贪了伙食费？老爷误会啊，这是我刚在转转上买的20手机，才3000多。哦，看起来和新的一样。是啊，我身边很多朋友都在转转上买手机，就这一台比专卖店便宜2000多呢。就你最精明。老爷，火腿来了。记得以前有这么大。老爷，20年了，缩水很正常，浓缩才是精华。有点道理。哎呦我的妈！不错，还是很嫩。